天都黑了，我们的酱牛肉也凉了，拿进去，快吃吧。酱牛肉凉了，快切吧，保鲜膜撕掉。你看这酱牛肉，看这酱牛肉里边的筋是透明的，玻璃似的，真好吃啊！可以吃了。哇，今天真丰盛啊，姐夫，还有这么多蔬菜。那不挺好？哎呀，就你。哥，感觉直接上来了。这酱牛肉味道直接上高速了。来个蒜。香菜。这样卷着吃才适合我的胃。你要是卷着吃的话，就这样卷着吃，酱牛肉里面整菜，就这样，看着啊。我也试试。蘸这个酱牛肉。这味道可真没治了。大哥的味道。酱牛肉怎么知道好吃？哥，这酱牛肉咱俩不喝点白瞎了。那我慢慢倒点。来，走一个。